小时候，老家的辣椒油卤拌饭总让人食欲大开，如今却再也找不回辣椒油卤发出的滋滋香味。我吃遍各种卤味，只为自己能做出儿时的味道。即使是一道简单的卤鸭头，我也要做到极致。卤鸭头是地道的川卤，我卤的鸭头分公母。鸭头卤之前，先用秘制香料腌制入味。母鸭鼻孔稍大，呈圆形；公鸭鼻孔狭窄，沿嘴甲呈线形。母鸭肉质细腻，公鸭肉质紧实。鸭头一定要农家的樱桃骨鸭，重量控制在125克左右，多5克太老，少5克太嫩。油卤是川卤的代表，用油是油卤的关键。我把老家运来的菜籽油精心炼制，分别倒入装有粉状大方皱胶、中七星胶、完整小米辣的瓷坛中发酵7天。7天后，再将3种红油混合入坛，辣味交融，焦香四溢。常常还能看到石狮子，却总没有记忆中的鲜活厚重，因为父亲凿一个石狮子总要蹲上1个月，流上几斤汗，小到狮子的毛发，细到狮子的眼神，都要经过反复的打磨。我想像父亲一样，不急不躁，慢慢做，让一道简单的菜也能有醇厚的味道。七星椒艳熟泼辣，千里香去味增香，按精准比例研磨成粉。大火烧开老卤汤，加入秘制卤粉，先把体味重的公鸭头放进卤水中，用大火卤至5分钟，后将母鸭头放入另一侧，大火10分钟后小火卤至20分钟。8个小时后，再把鸭头浸泡到3种辣味混合发酵的红油中，所谓凝香。我叫王红，成都卤娘。3年前，我放弃了经营的不错的连锁企业，从零开始。现在，我要用心找回当年熟悉的味道。